近期發生多宗謀殺、傷人等暴力事件，保安局局長鄧炳強話會調配更多人手到前線作高姿態巡邏。高姿態的巡邏都是我哋警方咧執法其中一個很重要的一個原則嚟嘅。所以我們重新檢視過工作之後，就會將更多的人手就會放在前線，包括我們一些 backend 的一些流程盡量去簡化，多些人去前線做，另外我們就加強我們的輔警的出勤的工作，另外就是我們一些譬如是衝鋒隊一些這些部門也會加強在地面上這個巡邏，是希望我們達至一個更加高姿態的巡邏。咁一方面咧，就係預示嘅時間咧，就可以係第一時間去反應。另外啲希望咧達到咧，就係我哋有軍裝俾人哋見到啊，咁啊，從而咧令到咧係犯罪嘅機會係低咗。例如咧，即係你本身打緊交嘅，咁啊見到有警察附近都會三思先啦咁。